微信好友提取主要是用来提取目标微信号中的好友列表，可用于截取同行客户、人脉资源分析等。使用简单，只需填入目标的微信号或者手机号即可提取目标微信号中的所有好友信息，获取结果以表格的形式发送到您的邮箱。微信好友提取是一款强大的数据获取与人脉分析工具，专为精准营销、客户拓展和行业竞争分析打造。无论您是电商、微商、企业销售，还是希望扩大社交资源的个人用户，都可以通过本工具轻松获取目标微信号的好友列表。使用方法简单，仅需输入目标的微信号或手机号，即可快速提取该账号的全部好友信息。系统会自动整理数据，并以表格形式发送至您的邮箱，方便查看与分析。本工具能够帮助您精准锁定目标客户，高效获取同行客户资源，助力社群裂变，实现流量变现。同时，通过好友关系分析，挖掘潜在高价值用户，为您的业务拓展提供有力支持，让您在竞争激烈的市场环境中抢占先机。如果您希望快速获取精准客户，提高销售转化率，微信好友提取将是您的得力助手。操作简单，仅需输入目标的微信号或手机号，即可一键提取所有好友信息，系统自动整理数据，并以表格形式发送至您的邮箱，方便查看与分析。同时，我们特别提供近期提取的部分微信号数据，每30秒更新一批，让您直观体验数据效果，快速了解产品价值。您可以访问视频中的网址，使用本产品。